害了。所以女儿的名字就叫肉蛮多。是。介绍介绍，带来什么东西啊？这个呢是送给张萌姐姐的。哦，谢谢，哇，好可爱啊！上面画了一只小老虎，还写了2022。看一下啊，是为了张萌姐姐在2022年虎虎生威。虎虎生威很有寓意啊。好漂亮啊！这个是送给杨迪哥哥的。哇！这个是我手绘的冰墩墩和雪蓉蓉。自己手绘的。对。哇。谢谢谢谢，我知道平时就是在网上会发布很多自己手工制作的视频，对不对？对，包括我身上的这个衣服都蛮有意义的，包括我的鞋上这个都是肉蛮多手绘的。太厉害了，所以说今天兜里还有一个。哦，对，兜里还有宝贝，都是出自爸爸同一条裤子。米奇。对，会是一个小米老鼠，都是这样做的。今天我们聊的是斜杠少年，就除了这个技能之外，应该还有别的隐藏技能。我给你猜。还有吗？你猜猜看。我觉得他可能还会唱歌。哎，我会打架子鼓。哦，架子鼓，今天鼓没带过来，你模拟一下，这有一个架子鼓，你是什么样的架势？动两下。嗯，腿不动啊。腿动不了哈，今天没鼓哈。除了这个之外，你还想给自己的斜杠再加一个什么 title？ 你听得懂 title 吗？还想加一个什么名称？加个什么杠？就是你还喜欢干嘛？还喜欢干嘛？我还喜欢，比如说长大以后，长大以后想当一个导演。哦，当导演，挺好的。就是家里面都是他想做什么，都是一直全力支持他哈。对对对，来去我们的家庭区。好的，谢谢老师。加油加油，多多。